在测之前要先把这个给取下来。这样拆下来，然后这个这样按下去，然后把它扣上去，然后这个时候要读一下那个黑色的这个数字，看一下。确认好后，将这些数值这样写在工单上，然后开始看有没有那个漏气。漏气的话要用这个试漏计，然后先摇一摇，然后打开，然后到这里这样稍微抹一点气泡上去，这样。然后那个气泡是否有扩大？有扩大就是有那个漏气。如果没有扩大的话，跟评审反映一下，然后等评审允许后开始把那个擦掉。冰箱稍微擦一擦，然后将盖子复位。